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鹏 TV。现在越来越多的小伙伴都入坑了机械键盘了，那么打字手感呢，可以说是一用就停不下来。但是传统的机械键盘一般都比较沉、比较大，放在桌面上很占空间。而普通蓝牙键盘或者薄膜键盘呢，虽然本身轻薄，但是打起字来手感确实也一般。所以能不能在打字手感和小巧便携找到一个平衡点呢？那这款 Keychron 的 K3 矮轴机械键盘可以说就找到了这样的平衡点。它的 K3 和 K8 两款是很经典的产品。这款 Keychron K3 的键盘包装也很漂亮，打开后里边有一个说明卡片，上面有各种快捷键设置的说明，还附送了 Windows 的几个关键键帽，所以 Windows 和苹果系统都支持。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用附送的工具来进行替换。这是一款双模键盘，支持蓝牙和有线连接。蓝牙呢支持3个设备同时连。附送的这种编织材质的 Type-C 线呢，可以进行充电或者直接连电脑。由于是84键的紧凑型设计呢，重要的键位都有所保留的同时，体积依然小巧。键盘后边有蓝牙有线切换开关，以及 Windows、安卓和苹果模式的切换开关。键盘的脚垫呢设计也很用心，可以调节不同的3种角度。K3 呢可以同时支持3个蓝牙设备连接，我自己测试了一下，切换非常快速，使用 FN 加123快捷键，分别可以从 Mac 切到 iPad， 再切到 Windows， 整个过程都非常顺滑。我这款 K3 是轻轴的，特点就是按键清脆，段落感明显。对比以前这款茶轴的声音和按键手感都有明显的不同。